这是点嘞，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藏人行政中央电视台本周西藏华语新闻节目，我是主持人卓玛。本期的主要新闻有：中共逮捕多名联系境外亲友的藏人；噶夏呼吁藏人民众在达赖喇嘛尊者86岁诞辰日期间持诵观音心咒；司政边巴次仁表示，中共建党100年纪念日不值得庆祝。驻日内瓦办事处和瑞藏友好协会制定西藏行动计划。法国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举办新成员介绍会。西藏政策研究中心举办第3届西藏环境会议。下面请看详细内容。西藏自治区纳曲市比如县的数名藏人因与流亡境外的亲友联系，于今年4月初遭中共当局的拘捕。据悉，目前在所有被捕藏人中，唯一已知的藏人名叫嘉靖，是比如县扎拉乡美日村人，现年44岁，育有3个孩子。他因有亲属在流亡藏人社区，而被当局指控与其保持联系。而其他多名被捕藏人也被指控犯有同样的罪行。据消息来源称，嘉靖经常鼓励当地藏人民众学习西藏的语言文字，加强藏人内部团结，以及提倡保护西藏脆弱的生态环境。另外，在西藏精神领袖达赖喇嘛尊者86岁诞辰日来临之际，达赖喇嘛尊者办公室和藏人行政中央噶夏呼吁所有藏人持诵观音心咒，祈愿尊者长久住世。由于受到新冠疫情的影响，噶夏秘书处指示印度和尼泊尔境内的所有寺院和藏人定居点避免公众集聚，而是按照传统习俗庆祝达赖喇嘛尊者的诞辰日，向达赖喇嘛尊者的法像敬献曼陀罗和哈达，以及持诵观音心咒。此外，在中国共产党于本周四7月1号庆祝中共建党100周年之际，藏人行政中央司政边巴次仁指出，在中国领导人不关心其统治下人民的福祉和利益的情况下，没有什么可值得庆祝的。司政边巴次仁指出，很明显，中共未能为西藏人民带来和平。中国是世界上唯一一个在控制其人民方面的开支超过国防开支的国家。与此同时，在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的一名境内藏人于近日在西藏首都拉萨拍摄的一段视频显示，在中共统治下的藏人完全失去自由。司政边巴次仁对此表示，这则在社交媒体上广泛传播的视频，再次见证了中国政府控制藏人、不尊重藏人民众的自由和基本权利的恶劣行为。此外，藏人行政中央驻北美办事处代表欧珠次仁和华人事务联络官次成嘉措也于当天出席了中国与中共建党100周年研讨会，与中国名誉人士展开讨论。与会人士在会议上强调了中共的邪恶本质，包括对西藏的语言、文化和宗教方面的破坏，并且还谈到了藏人行政中央为解决西藏问题而提出的中间道路政策和中共当局对境内藏人实施的暴行。另外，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与瑞藏友好协会于上月24号举行会议，讨论了在瑞士法语区推广西藏运动的计划。瑞藏友好协会主席托马斯·布奇利、前议员兼市长内内朗格、前日内瓦议员玛格丽特·康塔特与藏人行政中央驻日内瓦办事处代表齐美仁增以及工作人员索南他钦、赤列去吉和甘丹措木女士参加了当天的会议。上述与会人士在当天的会议上讨论了多项问题，包括未来的西藏宣传计划、基层宣传工作等一系列推广西藏自由运动的计划。
与此同时，瑞士和列支敦士登藏人协会于上周五6月25号在联合国人权理事会第47届常会期间，向联合国提交了一份包括呼吁联合国促使中国当局停止对西藏实施种族和文化灭绝政策，以及对西藏宗教信仰和传统文化的粗暴干涉等5点建议的请愿信。此外，法国国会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于本周三6月30号与当地藏人代表及该小组的新成员举行会议。参议院支持西藏小组主席在会议上介绍了新加入的成员，随后与会人士讨论了西藏人民议会、藏人行政中央的执政政策中间道路、西藏境内遭严重践踏的人权状况和日益恶化的紧张局势，以及西藏环境问题等。请继续关注今天的最后一则新闻。西藏政策研究中心下属的西藏环境与发展处于6月25号开始召开为期3天的第3届西藏环境网络会议。来自8个国家的议员、环保倡导者和15位环境专家出席了会议，深入讨论了青藏高原的生态作用以及与全球气候变化的关系等议题。观众朋友，以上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欲了解更多有关西藏境内外的讯息，请登录屏幕下方的网址。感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会。